我是庄开文，欢迎收看《贴观点》。堪称史上最伟大的埃及考古发现，到2022年11月呢，正好满100年，那就是埃及著名的图坦卡门陵墓。1922年11月，英国考古学家霍华德·卡特不但发现了陵墓，还出土了铭文遐迩的黄金面具、黄金棺木等等，总共有5300多件价值连城的文物，揭开了埃及的黄金盛世。而这位年少就过世的国王，到底是死于意外还是被谋杀的？他9岁登基的时候就娶了同父异母的姐姐，爱情故事又是如何？甚至他的其他姐姐还是他的奶妈吗？这些最古老的八卦，至今仍然有许多人深感兴趣。为了纪念图坦卡门陵墓出土百年， Discovery 频道近期推出了纪录片，让我们一起穿越到大约3350多年前的古埃及，告诉您这些谜团目前的解答。而另外呢，古埃及人是不是猫奴的鼻祖呢？第一观点先前曾经为您介绍过，埃及有不少动物木乃伊，其中猫的数量是最庞大的。他们对猫到底有什么样特殊的情感，甚至于信仰呢？今天也来揭开神秘面纱。好，节目一开始就让我们跟着图坦卡门百年之谜纪录片，来看看这位少年国王短暂却充满戏剧性的一生。Since the discovery of his tomb by Howard Carter in November 1922, the boy king Tutankhamun has been a mystery that refuses to be solved. Most people believe Tut was the incestuous offspring of King Akhenaten and one of his sisters. This could explain why Tut suffered from multiple abnormalities, including difficulty walking. He died under mysterious circumstances around the age of 18 or 19 and was buried in a tiny tomb. One item tucked away in the antechamber sheds new light on Tut's personal life. I am going to tell you a love story. This love story happened 3,000 years ago between a young king and a young queen. Tutankhamun and his beautiful queen, Ankh-es-In-Amun. Look, the way that Ankh-es-In-Amun touching the shoulder of the boy was love and affection. She's offering him oil, maybe to make his face beautiful. This is love. But the other important evidence is unique. On Tutankhamun's left leg, there is one sandal only, nothing in the right one. On the right leg of the queen, there is one sandal. This is actually a sign that they are one person and are in love. The Aten started off its existence well before Akhenaten's time as simply a word for the physical body of the sun. And then what Akhenaten does is actually promotes the Aten to being a fully fledged god, and not only that, but the only god he is prepared to worship. To most ancient Egyptians, this was little short of heresy. It also upset the established order of the god Amun-Ra. Akhenaten died 17 years into his tumultuous rule. Replacing them as leader of Egypt was Akhenaten's 9-year-old son, Tutankhamun. Tut replaced the head of his father with the head of the god whom Akhenaten had rejected. It was a complete betrayal of all that Akhenaten had stood for, and an unmistakable declaration from the new king. This decision changed the course of Egyptian history, but most experts believe that Tut did not make it on his own. It's important to recognize that Tutankhamun probably had very little to do with any of the decisions here. He was a child, he was just being subject to a regency, and therefore he would have had to go really along with what his regents were telling him to do. So we really have to put ourselves in Tutankhamun's shoes. Particularly as he was trying to navigate his transition from childhood to adulthood, his marriage, diplomacy, his health condition, everything. It could have been easy for Tutankhamun to listen to his advisors to go back to the old ways.
我们先来看看图坦卡门的资料，它在位时间大约是公元前1332年开始的哦，也就是说距今已经有3350多年的时间了。但是它的坟墓3000年内可以说都没有被大规模的盗墓过，也没有被发现过哦。然后直到100年前，我们先前讨论过哈，围绕它的传说很多，有所谓的法老诅咒这件事情啊。但是现在据说有了新的解释哦，我们马上带您来了解。那么另外呢，它红到居然连日本知名的动漫，也就是游戏王主角，据说都是以图坦卡门作为原型吗？马上来请教专家，这100年来为什么图坦卡门一直能够维持热度？第一位介绍是埃及专家，而且会埃及文、古埃及文的艺术史学者邱建怡老师。老师好，主持人好，大家好。好，讲埃及一定要来请教您了哈。再来呢，就是我们的熟朋友，世界遗产资深导游马季康马老师，同时也是国立师范大学的讲师。开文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好，我们刚刚有看到在影片当中考古学家他说了 It's love， 也就是说这就是爱情啊，说的就是图坦卡门跟他的妻子之间的故事。但是其实他的太太是谁呢？是同父异母的姐姐。所谓的异母，我们就要来介绍这一位，这是有埃及第一美后之称，对不对？邱老师，我们知道那个以前大家都以为是埃及艳后，但其实不是他，不是。我们上次节目已经讲过了，如果你觉得埃及艳后很美的话，那就想太多了。但是真正美的是纳福弟弟，对不 对？没错。但纳福弟弟其实把这个图坦卡门视如己出，虽然不是他生的，而且听说喜欢他，而且后来还把自己的女儿就嫁给了图坦卡门，以至于呢，这个图坦卡门娶的是自己的姐姐哦。好，但是也有一种说法说是权力。好，因为他没有儿子嘛，所以需要这样子做啦。好，不管怎么样，近亲通婚其实在古埃及很平常，但是我们也知道图坦卡门不良于行，据说也是近亲通婚的原因吗？图坦卡门的妻子，他的名字叫安卡苏纳木，他呢是图坦卡门的同父异母的姐姐。图坦卡门的妈妈其实呢不是刚刚我们看到的那一位 Nefertiti， 而是另外一个。这个 Nefertiti 生了6个女儿，我们知道安卡苏纳木就是后来的图坦卡门的太太，她其实呢是这6个女儿当中的其中一个。在图像的左边的就是图坦卡门，右边的就是安卡苏纳木。据说这个是结婚照，是因为上面同时写了他们两个人的名字。另外你看到在画面的右边有一个像是那个项链，这个项链呢就是现在戴在左边的图坦卡门的脖子上的那一个。OK， 那据说这张椅子是他们两个结婚的时候安卡苏纳木特别送给图坦卡门的一张椅子。那当然这是个传说。那说到这个传说的话，其实更有趣的是后来图坦卡门的墓不是被发现了吗？被发现以后很好玩的是，在图坦卡门墓的棺材打开的那个瞬间，居然看到有一束花放在他的木乃伊的旁边。这一件事情很有趣哦，因为过去从来没有真正看到一个法老的棺木被打开的现场的样子。这张照片就是那一束花。那这张照片也是我拍的哦，你看到这个盒子很古老，装那个花的盒子，木头盒子已经变干燥花。这个盒子本身也够古老，因为这个盒子就是当年的挖掘者 Howard Carter 图坦卡门做的。然后呢，这一束花在哪儿发现的？就在图坦卡门的棺材里面，放在他的身体的右侧。那你看变干燥花嘛，对不对？你看它扎起来挺漂亮的，上面有这个花啦，有叶子这样扎在整树这样子的。那当然，考古学是这样的，考古学是50%的真理，就是我们发现一束花，50%的想象，就是想象这束花怎么回事。邱老师一讲之后，好有画面哦。是啊，你想想看，丧夫的那个刚刚这个图坦卡门才过世的，就是他太太呢，含着眼泪，Oh my love， 就准备一束花放到棺材里面，顺便给他亲了一下这样子的。对，你看都有画面。怪不得考古学家会说 It's love， 对不对？邱老师也说这就是爱啊。但是呢，其实他们没有小孩。可能也是因为图坦卡门真的是过世的太早了哈，但是很奇怪的是，陵墓里头有一个盒子，这个又是盒子，对不对？但是里头比较可怕的是两个这个婴儿木乃伊，请问这又是什么样的故事吗？其实呢，图坦卡门的墓1922年发现的时候，当年 Howard Carter 进到里面，发现整套完整的这个皇室墓葬，这个是过去从来没有见过的，而且最有趣的是里面找两个小盒子。
子，木头盒子。嗯，那这个木头盒子里面放了两具小小的木乃伊。那这两具木乃伊呢，经过 DNA 的检测，也经过了这个人类学家的一些检查，后来发现呢，这两个小婴儿的木乃伊都是女生。那她的这个年龄的话，一个是两个月大，两三个月大。第二个大概是八个月到九个月左右。OK， 那为什么会有两个小木乃伊出现呢？当然，各种的说法就很多了。但是呢，哈，现在一般比较通俗的说法这样子的，因为这个家族基本上是近亲通婚的。那近亲通婚的可能以后可能会导致的所谓的这个基因上的缺陷吧，或者流产之类的问题。夭折啊。所以可能是那个两个月大那一个，那可能是流产。那另外一个的话，那个八九个月大那个，有可能是一出生就过世，就是死胎。死胎。这种情况。那这个古埃及人的认定是这样子，古埃及人认为说，小孩子在没有成年之前，他们的成年大概是12-13岁左右，都属于父母亲的财产。一直说这一个小孩子虽然过世了，虽然夭折，但是图坦卡门下葬以后，小孩子也跟着爸爸一起下去，成为他的一部分，这样子的。了解。好，不过一讲到这个，我们刚刚听到那个名字安克斯纳木哈，大家很多观众朋友不知道会不会跟我一样哦，马上就想到《神鬼传奇》这个这么有名的一个电影，对不对？大家记得吗？里头反派人物啦哈，叫做硬和田。不过那时候他虽然是演反派人物，却也圈粉无数，对不对哈？因为他太专情了。他专情的对象是谁呢？叫做安娜苏纳姆。好，安娜苏纳姆是不是就是也是有参照那个原型呢？那么但是啊，很多人都说其实电影嘛，刚刚是说50%真理，50%想象是考古，对不对？那如果电影的话，可能是99.9%都是出于想象。因为硬和田据说在当时真有其人，而且是一位才子，他还改进了金字塔建造的一个方式，对不对？马老师来告诉我们，这个电影带来给我们哪些美丽的误会？对，所以我们要了解埃及历史，绝对是要看书，绝对不是看电影。因为像这一部《妈咪神鬼传奇》，很多人看了这一部电影，有小朋友跟我说他不敢去埃及，为什么？因为里面除了那个大反派硬和田之外，还有圣甲虫。圣甲虫一碰到人灰飞烟灭啊，所以很多小朋友产生心理障碍。可是呢，如果你到了埃及，发现圣甲虫其实也是太阳神的一种化身，它其实是吉祥的一个物品。没错。所以呢，在电影当中，当然呢，不管我们看到安娜苏纳木啊这样子一个角色，很多人说，哎，是不是我们讲说跟硬和田曾经有事实上不同时空背景的人？可是呢，当年可能编剧或是导演可能把他对于埃及的古埃及的一些认知、知道的人物名称全部拿到这里面，听过的通通写进去就对了，看戏剧就好了，不要把它当作真实。可是里面其中非常重要叫硬和田，那当然中文翻成硬和田，也把它翻成叫伊姆和泰普，因为它其实就是 Imhotep 这样子的一个翻译名词。那它其实在古埃及非常重要，甚至呢你看到古代埃及很多的神庙其实祭拜的是这种神明，可是伊姆和泰普也就是硬和田，他有自己的庙，因为他是一般的普通人，好，他也不是法老，可是呢他对古埃及来讲非常重要，他不仅是医药之神，甚至我们现在一提到古埃及想到的金字塔谁建的，其实很多人都会想到哇，这吉萨金字塔群，可是他并不是最早的，最早的金字塔其实就是硬和田所设计新建，那是在埃及古王朝第三王朝时期，当时有一个国王叫佐塞尔，佐塞尔据说呢，有一天晚上睡觉的时候梦到太阳神跟他讲啊，可是他要上去啊，就要走阶梯，因为古代埃及人其实最早的墓室方式，它是一个长条形，叫做 mastaba。好，那后来呢，也是在这个硬和田的设计之下，因为他其实古代埃及法老都叫太阳神之子嘛，所以各位知道太阳整个光芒照耀下来，可以看到这样一个三角形一样，而且呢要建阶梯，不断的什么到达最高的一个地方觐见太阳神，所以在他醒来之后，把这样子一个梦境告诉了硬和田，硬和田就根据法老王的这个梦境设计了最早的金字塔，叫做阶梯金字塔。所以呢，第一座金字塔阶梯金字塔在今天埃及开罗这个西边，就是尼罗河西岸叫萨卡拉这个地方啊，萨卡拉各位如果今天去看，其实也有很多的这种所谓的这个金字塔，可是最早的就是在这个阶梯金字塔，而阶梯金字塔跟后来我们看到金字塔不
建材是不一样。后来很多大型的像古富金字塔都是什么花岗岩，好，可是在这个地方你看到是泥砖夯土所做成的。更重要，它其实也接触了整个古代埃及的一个历史。那当然呢，在这个过程也经过地震，好，经过不断的一个重修，之前也碰到阿拉伯之春的这样的一个运动，好，所以呢也历经千辛万苦啊，终于在2020年重新修复，然后呈现在世人的眼前。到目前为止，大概4700年前的一个建筑产物。4700年，对。好，我们刚刚已经厘清了这几个主角人物的关系，哈。不过古埃及人真的是错综复杂，还有一个配角登场一下哈，因为也蛮有意思的，这是古埃及的姐姐，是不是都扮演很多角色？我们刚刚知道妻子嘛，娶的是姐姐哈。但法国考古学家认为，他在1996年在这个开罗南部大约20公里，那个是非常有名的萨卡拉，对不对？后来呢，就发现了图坦卡门的奶妈梅雅的陵墓。不过后来据说这个。经过考古学家推论之后，这个梅雅好像也是图坦卡门的姐姐，也就是姐姐当奶妈。对，其实在当时你可以看到很多都是近亲关系相近的一个人。当年呢，法国这个考古学家发现了这个墓，好，当然他说，哎，这个其实就是梅利塔顿公主。那梅利塔顿是谁？其实就是阿肯纳顿，图坦卡门的爸爸跟 Nefertiti 所生下来的众多女儿当中其中一个。当然可能当年的一个状况，奶水族，其实呢，甚至我们讲说虽然是他姐姐啊，可是可能年纪也有一点差别。那考古学家怎么敢去说，哎，她是这个图坦卡门的这个奶妈呢？还有包括她的一个姐姐的身份啊，因为呢，我们看到这个孩子都不能偷生呐，啊，尤其发现，你发现他们都有相似的一个下巴，还有相似的一个外形，真的是蛛丝马迹哈，抽丝剥茧啊。不过呢，还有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问题，就是我们刚刚提到了，图坦卡门他英年早逝，对不对？好，但是他的死因究竟为何呢？我们继续来看 Discovery 的这段纪录片。做了详细解释。Intermarriage, especially long-term over multiple generations, can have extremely adverse effects on the new generation being born. Congenital diseases, physical disabilities, all kinds of things you don't want. This also affected Tut's own health. He had a cleft palate and a lot of health impairments as well due to the fact that his parents were related by blood.He also had problems with his feet, caused by an inherited syndrome called Kohler's disease. This was discovered when Zahi and his team conducted a CT scan of King Tut's mummy. Tutankhamun had 130 sticks in his tomb. He was really keen to hold the stick and walk with it. It was very important for him, that stick, because he was not healthy.In the presence of high inbreeding and malaria and weak health, it might predispose him to infection that can kill him with septicemia. So, after all the outrageous theories, the simple truth may be that Tutankhamun died of malaria, complicated by blood poisoning due to a leg fracture. Though impossible to prove, Zahi would like to believe that the young King Tut died trying to show he could ride a chariot once again. I really think that he was riding a chariot in the desert of Memphis. I'm sure that he died in an accident in the Valley of Gizeh.好，图坦卡门为什么会英年早逝呢？百年来的确有很多的推测哈，到底是病死的，死于意外，或者是甚至有人说是被谋杀吗？哈，这谜团呢，这一百年来一直受到讨论，对不对？现在有没有什么最新比较确定的说法？其实，在1922年的时候，当图坦卡门的这个木乃伊被发现的当下，他的木乃伊就被检查过了。那当时的检查的时候，据说呢，一位医生对他做了一个 X 光片，因为1922年只有 X 光片而已，就看到了图坦卡门的后脑勺这个地方有一个血块，就是木乃伊的那个头颅的后面那个地方有个血块。那当然，我刚才讲考古学就是50%的事实，50%的想象。好啦，有血块代表是说可能中风嘛，对不对？但重点是他又很年轻，不可能中风，所以最后的推测就变成说，有人拿大木棒子去敲他的后脑勺，哇，这下不得了了。如果有人敲他的话，那么代表他是被谋杀的。那当然，从此之后，这一种谋杀的手法就开始了哈，这个盛嚣尘上，就大家开始就是有这么传说出现。是，可是最近的一次的检查，事实上是还蛮这两年的事情了。那个埃及文物局呢，重新的打开图坦卡门的棺木。重新去检查图坦卡门的木乃伊，
究竟怎么回事。那为什么这个木乃伊没有放在博物馆里面？我刚刚要跟各位特别解释一下，他的木乃伊事实上不在博物馆里面，他一直放在 KV62号墓里面，也就是说在他原本那个坟墓，整个墓里的文物全部都移进博物馆了，就只有他的木乃伊还放在里面。好，那重点是呢，后来再检查以后的话，这次用的是断层扫描，断层扫描以后证实了过去的很多的一些推测可能不正确的。为什么呢？第一件事已经发现是图坦卡门基本上长短腿，他的两只脚呢长度不一样，他的这个据说是他的左脚有点萎缩，那右脚的话基本上只靠右脚的力量来支撑。那后来呢，他的萎缩也发现可能是因为骨髓的问题，那这个骨髓的问题的话它是一种病症啦，而这个病症的成因可能跟他们家族近亲通婚是有关系的。那另外的话，因为左脚问题右脚力量支撑，所以我们也在图坦卡门的坟墓里面找到100多支拐杖，因为他可能走路必须要靠拐杖，你看连 X 光都有，应该 X 光看得很清楚。那另外的话，我们也发现了他的右脚的膝盖这个地方是整个是破碎性骨折，粉碎性骨折，而且右脚的脚掌的部分它不但是扁平足，而且可能长期压迫到右脚，所以导致的它的那个脚趾头是整个坏死的，就是那个趾骨坏死。那这件事情事实上也导致的病理学家认为说图坦卡门真正的死因可能是因为呢他长期不良于行，那后来呢可能在一个意外当中他跌倒的时候，你看人的那个反射作用，左脚反正就不行，所以用右脚去撑地面，一撑以后的话导致右脚整个破碎。那膝盖破碎以后的话，再加上他右脚的地方的脚掌的地方反而就长期的压迫，所以导致那一个血液流通不良这样子的，所以后来导致的坏血症坏血病的发生。突然觉得考古很像检警办案，对，你像法医一样突然就知道说原来他是这样死掉的。是，那刚刚那个所谓的后脑勺那个血块怎么回事，到目前为止无解了。不过人口重点是像一般的认定认为说他的死因可能是这样而来的，突然间因为这个骨骼的问题败血症导致的他突然间的过世。那至于说很多人讲说这个勇猛上善战的法老，他还为自己亲自带兵打仗，我想这个想太多了。一个瘸子的法老上战场的话，会给士兵很大的心理障碍的。重点是御驾亲征在历史里面向来都是一个美好的想象，哪有皇帝自己打仗，哪有国王自己打仗的，都是叫人去打，不是吗？对不对？所以这只是想象而已。是 OK 好，不过这些谜团随着科技的进步，真的现在 X 光啦，刚刚也讲到断层扫描，什么什么都可以做很多的帮忙，对不对？好，我们再把时间拉回到1922年的11月，大约百年前。你看啊，我们刚刚一直在讲到的发现图坦卡门之墓的就是霍华德卡特，对不对？这是英国的考古学家哦。好，这个就是当时的一个照片哈。不过呢，那时候我们一直讲，我们之前提观点讨论过，只要有进去过的人，后来都受到所谓的法老诅咒。为什么呢？要不然就是生病了，要不然就是什么什么晚景凄凉啊，什么事情都有啊。可是时至今日，真的还是可以有比较科学的解释，对不对？好，请马老师很简短的跟我们说一下，现在最新的解释是什么？很多人都说元凶可能是真菌，是这样吗？很多人都说图坦卡门的诅咒进去到里面，基本上呢出来都会得怪病而死。可是可以想想看，图坦卡门基本上在死后埋在这个墓穴当中，他其实是不希望你来吵他的，所以叫做吵死人呐，真的不希望来吵他。所以在这边封存的一个过程，古代的一个病菌或是细菌，其实发现被埋葬在这种所谓的墓穴当中，它好像变成一种真空的状态，好像打开了潘朵拉的盒子。当这个考古学家进来的时候，里面的空气其实跟外面空气是截然不同，所以呢，当然经过这么长久的一个岁月，当你进去的时候，如果你自己本身可能就有一些慢性疾病，就跟我们谈到的，COVID-19 啊，因为慢性疾病，到底是因为慢性疾病而死啊，感染 COVID-19 而死，还是直接病毒对你产生直接的一个攻击？当然，这其实从医学上面来做说明。可是你可以看到，图坦卡门当年发掘坟墓，其实有一个叫做卡纳文爵士，他本身就有上呼吸道的一个疾病，所以当他进入这个图坦卡门的墓室出来，不到5个月的时间，他其实就过世。当然，大家要穿凿附会说，哇，这叫图坦卡门的诅咒。而且那时候医疗也没有发达。可是后来发现，其实真的就如同刚刚凯文提到，它其实就是真菌，因为里面的一些细菌病毒，其实呢，虽然我们讲说它是古代，可是对于现在人的一个攻击，你打开了这个潘朵拉盒子，还是会有一些影响。不过现在已经发现已经超过百年了嘛，应该没有什么诅咒了吧？对，应该那个都已经通风了一个这个状态。OK OK， 好。
好，那么埃及对于台湾游客来说，其实一直都有一些基本的游客层，对不对哈？那大家都深感兴趣。那么稍待一会儿还要带大家继续来看考古另外一个大发现哦，那就是伺候这些王公贵族居然有一个专门的工匠村吗？这也是首度的发现，马上回来。前段节目看到的纪录片当中呢，有一位相当著名的埃及考古学家，他叫做扎西哈瓦斯，而他目前担任的职位呢是埃及古迹最高委员会的秘书长。在埃及有很多重大的考古发现，事实上呢，在图坦卡门之墓被发现一个世纪之后呢，他找到了一个古城遗迹哦，而这个重大的发现打破了以往古埃及没有城市的传说，这也是本世纪最为重大的考古学奇迹之一。我们继续就来锁定 Discovery 的影片《图坦卡门：失落之城》。It started with a totally different mission. Zahi set off to solve one of the final mysteries of Egypt's most famous pharaoh. I want to find the temple of Tutankhamun. Within the first few days of the dig, it's clear there's something going on here.But it's shaping up as one big puzzle. They find the outline of what appears to be a small house. One area has a pile of mud bricks that looks like a collapsed wall. It's amazing. Zahi has seen lots of temples, but never such an odd collection of finds in one place. This is no temple. It's a settlement.And an extraordinary one. Each of these rooms carries evidence of a busy, bustling place. This is a lost city. But when was it built, and what was it for? Zahi needs to figure out when the city was built. In archaeology,The answer is usually found in the pottery. This pot is really different because there is a traces for the color outside and inside. You can see the paint outside here, see? And inside also. When they get it back to their storeroom for a closer look, they realize this is not paint. It's a rare ancient material called faience that the Egyptians used to make jewelry.They've also found faience objects like this signet ring and these amulets. Faience also has a tantalizing connection to King Tut himself. On his death mask, it makes up the face of the cobra on the forehead. Dark blue faience was reserved only for royalty. It's all here to serve the king, the best artisans in the world making items for the palaces.Jewelry, a factory churning out mud bricks for temple construction, leather, pottery, and another workshop using basalt to create statues for the temples. Why do we always give credit to the kings? If you look at the artifacts of Tutankhamun, you look at it and say, Tutankhamun's artifacts, but whenever.Give the credit to the people who made it. We have to bring them to be alive. Without the artist who lived in this city 3,000 years ago, we'll never see these golden, beautiful artifacts. The largest royal city ever discovered in ancient Egypt, a place brimming with artistic talent that crafted the glorious lifestyle of the pharaohs.This is the lost golden city, the dazzling Aten.好，刚刚纪录片里面博士说的一句话让我心有所感，而且立刻就想到了万里长城，大家都说是秦始皇的万里长城，有没有想过孟姜女怎么说呢？对不对？孟姜女哭倒万里长城啦，其实这也凸显了这个工匠们的伟大，对不对？但是呢，也有人说孟姜女其实是春秋时期的人，害这个秦始皇背了黑锅这么久。好，这是另外一件事，我们回归正传，我们可以看到金字塔，可以看到埃及的陵墓，可以看到埃及的神庙，
但是好像很少人提到古埃及的城市，对不对？这是为什么呢？这个原因很简单哦，因为古埃及人他们的包含宫殿在内，就是皇宫在内，其实都是泥砖盖的。民居建筑，一般人活人住的地方基本上是泥砖。那如果是神住的地方，或者是这个跟丧葬相关的话，用的是石头。所以这是两种不同的概念了。OK。那泥砖这个东西其实蛮有趣的。泥砖的话，事实上就是用尼罗河的淤积土，然后呢混着这个稻草，一些草，然后混在里面去，还包含一些牛羊大便之类的，把它弄成一块一块的，就拿来盖房子。那泥砖的话，因为呢这个建材它比较轻，比较容易取得，而且它很快速可以做出来，所以它大量被使用，但是它也不耐久。对，所以它代表情况是说，这个埃及灭亡后，经过千年之久，后来呢风吹日晒雨淋就不见了这样子的，现在只剩下那个神殿呐、或者是呢这个墓葬。会用石头盖的这个东西还在，这个是永恒的，这个东西是暂时的，这是埃及的两种观念。为什么呢？古埃及人认为说死亡的世界才是永久的，那活人的世界是短暂的，我们这个世界是为了下个世界在做准备，这是他们的想法。哦，原来如此哈。不过在纪录片里面，这个扎西哈瓦斯博士他发现了绚烂阿顿哈，其实是专门为这个王室服务的工匠村，对不对？那老师虽然没有去过绚烂阿顿，不过你去过类似的工匠村，对吧？听说要去并不容易哦，还得要申请哦。哦，当然是哦，其实。说到这一个民居建筑或都市建筑应该长什么样子，是所有研究埃及人最好奇的一个点，因为我们只看到死人住的地方，从来没看过活人住的地方。好，那我在几年前呢，去过一个地方，这个地方叫做阿玛纳，阿玛纳就是那一个图兰卡门他的出生地。那我给各位先看一下他的照片的长相啊，这个是阿玛纳的全景，这个全景里面的话，各位应该注意到。基本上没有人，因为去这个地方很不容易，而且要特别申请那个通行证哦。对啊，都没有游客。那完全没有游客哦。那没有游客不是因为 COVID-19 哦，是因为那个真的没有人去。这个地方要申请特别的许可证的。那它也不是观光点，那它是个考古遗址。那从这张照片的话，各位看的话，在远景里面看到有几根柱子，那个是神殿。在近景的地方看一个大区块，这个前面这个前方这个大区块这个位置，它其实是宫殿区。那其实呢，宫殿区的话，你们注意到只剩地基，那只有神殿的柱子还在。宫殿就是活人住的地方嘛。这个呢，是它的这个神殿区。你看这几根柱子就是用石头盖的。那虽然神殿垮下来了，可是石头柱子很大一根，这石头盖的部分。那这张照片里面看到这个人哦，就是民居建筑区了。那各位可以注意到说，它的所有的这个建材基本上用的还是泥砖。它的这个街道的宽度跟它的屋子的大小其实都不大，那它就一块一块砖，一块块砖慢慢叠。那当然，你现在看到的样子，它是在沙漠里面掩埋，后来在考古队才把它挖出来的。那为什么屋子不大呢？其实有个推测，埃及的冬天其实蛮冷的。那各位如果去过就知道，其实他们冬季的温度大概就是10度，可能有时候更低一点，尤其在沙漠里。夜间可能会掉到这个0度上下的时候，所以说其实屋子不大，对于保暖的需求有关系。这一条就是巷道，巷道那么小，它的巷道呢这么小一个。其实我们在现场看，我们觉得很夸张哦，因为巷道的宽度基本上就像我们台那个鹿港不是什么摸乳巷吗？对啊，那个窄窄的巷就像那么窄这样子的。是。那每一间屋子的大小的话，大概也就是我们一个小房间4平大这么大而已。大家就窝在里面。就窝在里面。哦。那这个就是工匠村它真实的面貌。那说到这个地方，其实最有趣的其实是这一个。那我们当年去的目的很简单，因为这个工匠村它其实是德国考古队挖出来的。那各位刚刚看到那个 Nefertiti 的那个头像，对，那个头像其实在这个地方发现的。各位看一下哈，这个是一间工匠村的一间的这一个屋子，中间的四面墙基本上已经垮下来了。然后呢各位看到中间有一个圆圆的台子，看到吗？那一个台子就是一个工作台。当年的 Nefertiti 的头像就是在这个工作台上被找到的，他的绝世美貌才得以呈现在世人的眼前了哈。不过我们刚刚在影片当中也特别提到了，就是工匠村这个陶器上面有一种所谓的席釉，但是呢，我们现在台湾是称之为埃及蓝釉，对不对哈？好，也出现在图坦卡门的什么呢？哎，你看黄金面具上面那个眼镜蛇有没有哈？然后一讲到这个黄金面具，一定要好好来介绍一下哈。当时其实也有来台湾展出，不过当时展出的
应该是复制品，对不对，邱老师？不过即使是复制品，但是大家还是可以一窥这个整个黄金面具的这个样貌哦。那么整个那个镶满了珠宝，而且重达十多公斤，市值多少呢？真品10兆美金以上哦，其实已经是非卖品，而且价值连城，好几成。然后呢，来台湾展出的时候虽然是复制品了哈，不过呢都是代表作。好，我们来看看埃及当时的黄金年代有几样物品很值得来介绍。哎，你看黄金面具、黄金拖鞋，还有黄金王座，马老师帮我们简单介绍。对，其实黄金面具为什么会这么有名？其实它完整的在这个地方呈现，不管黄金、不管宝石、雕凿，还有包括制作的一个工艺，这其实也象征整个埃及的一个工艺技术到达了一个巅峰时期。而且更重要，它不单单只是想象，它其实拟真。为什么在黄金面具？我们讲黄金面具，很多人说，哎，到底跟图坦卡门真正的长相到底有没有差？其实它细致到连伤这个脸上的那个伤疤都把它来做的一个呈现。当我们在这上面除了看到黄金之外，还有包括像绿松石啊等等非常值钱的宝石，也可以看得出来当年埃及的一个疆域所这个掌管的地方。当然黄金是重中之重，因为自古以来不管古埃及所有的古代帝王王朝都喜欢黄金，埃及自己本身就有很多地方产黄金，它大部分就是产在埃及南部叫做努比亚这个地区哈，努比亚本身就是黄金的这个意思。所以呢，包括你可以看到在这个图坦卡门王朝的时候，不管他的黄金面具，甚至呢从他棺材里面发现他穿的拖鞋也是黄金打造的。可知道拖鞋用黄金打造，其实也是非常大的一个工艺。我最喜欢这一项。对啊，所以穿起来真的就金光闪闪啊。另外还有包括他的一个龙椅，也就是当年图坦卡文所塔门所做的这个宝座，上面其实有太阳神。当时他们因为经过宗教改革，所以看到那个阿吞神，还有包括呢他跟他这个太太啊在上面的一个雕像。那整个椅子当然也是镶金，更重要还有包括一些动物像狮子啊羚羊的这些雕像。不管从雕刻的技术，还有包括金属打造的一个技术来讲，其实呢当年你可以看到都呈现古代埃及非常艺术性的一个呈现。不过讲到狮子，好，我们之前提观点曾经介绍过狮子木乃伊，对不对？其实在埃及真的出现好多好多动物木乃伊哈，但是也有猫木乃伊哦。听说古埃及人特别崇拜猫，为什么呢？是不是第一代的猫奴？我们马上回来。别小看他，西元前3000多年，他就算不是神，也是神兽等级。The Egyptian cat specifically, was very appreciated to the level of being worshipped and mummified.Just like what they did with the pharaohs themselves. 科学家们分析横跨9000多年的209只猫骨骼样本，也与现代家猫 DNA 比较，推估猫第一次进入人类社会是约10000年前。受到啃食仓储谷物的啮齿动物吸引，接近中东农夫家庭之后，猫开始跟着人类到处迁移，甚至搭上船过海。最后在西元前3100多年，猫进入古埃及帝国。实际拆解小型动物木乃伊，很可能造成不可逆的结构破坏。英国科学家们用科技虚拟开箱，选择3种动物木乃伊，猫、蛇与鸟来研究。We were able to see inside the animal mummies for the first time in 3 dimensions, and that's really, really helpful in trying to tease apart those different.Aspects like the species, the age, and how it died. 探查动物木乃伊内部，英国科学家们用了 X 光微电脑断层扫描仪，它分辨细部的能力是传统医学断层扫描的百倍，还能根据扫描出的图像做出 3D 模型。虚拟开箱后发现，木乃伊蛇是只右埃及眼镜蛇，肾脏有缺水受损的迹象，证明它当时可能生活在干燥环境。木乃伊猫耳朵很大，下巴与齿槽的骨骼显示它是只有5个月大的幼猫。There are estimated around 70 million animal mummies that were produced at the time in ancient Egypt.古埃及人相信人有2个灵魂，死后灵魂之一还与肉体一起留在世上，埋进坟墓后也要吃要喝，这些动物可能就是食物。但有些动物待遇就是不同。2019年，在估计是西元7世纪时所建的埃及萨卡拉祭司墓地内，出土了数十只动物木乃伊，不仅有猫，还有狮子与蜥蜴，它们也是食物吗？而猫与鸟又还被做成雕像与壁画，于是推测动物木乃伊有另一种功用，是祭祀神灵。Potentially revealing lots of new insight into the animal lives at the time, but also of the people of the time, how they lived and worked
And the religious practices also. 2018年，埃及首都开罗附近发现了七个法老时代的坟墓，里面也有数十只木乃伊的猫、圣甲虫和一条鳄鱼。在埃及神话中，圣甲虫是太阳神化身，象征复活与永生。I would like to call it the necropolis of the sacred animals. Why? Because we found here cats, we found snakes, we found scarabs. Scarab.It's something really unique. 同一墓穴的猫与蛇甚至被做成雕像。蛇在埃及既是法老王权的保护者，又会攻击人。相比之下，猫能对抗蛇，还能捕捉老鼠，保护存粮，在古埃及人眼中也就被抬高到守护神的地位。据说人类史上最早豢养猫咪的就是古埃及人呢，而且呢，古埃及人还非常信仰猫神，哎，他叫做巴斯特，对不对？就是古埃及人的猫神。为什么古埃及人这么崇拜猫，而且把猫当作神灵一样来祭拜？啊，说到这个猫的话，我们知道整个人类史上第一个养猫的民族是埃及人，古埃及人。嗯，那据说呢，猫从这个野猫被驯养成家猫的开始，从古埃及开始的。那为什么他们养猫呢？这个有一个说法这么说，因为古埃及是农业国家，他们种麦子，各种的这个农作物。那你知道，你种田有就谷仓，有谷仓以后老鼠就来了。那老鼠会破坏这个他们的粮食，那怎么办呢？古埃及人后来发现猫会抓老鼠，所以后来就把猫开始驯养在他们的居家环境里面，据说是这样开始的。那有一种说法这样说，全世界所有的家猫，就是讲到家里的猫，它的共同祖先都通常来自于埃及猫，就是最早的埃及猫，它繁衍出我们现在所有的这些家猫的后代出来。那埃及猫大概长什么样？长什么样？我们刚刚有这个照片看到哈，其实据说这种猫就是古埃及的猫的后代了。那现在我们这个猫咪的品种里面叫做阿比西尼亚，那阿比西尼亚这个太难念了。所以后来有人叫阿比，这个猫叫阿比哦。那阿比这个猫，据说它的祖先来自于埃及，但是这是据说，因为后来有学者研究说，其实它的这个 DNA 里面真正具有埃及的血统的部分可能已经很少了。刚刚主持人也提到了说，埃及神猫呢，它的名字叫做 Bastid， 这个我们的发音叫 Bastid。那 Bastid 哈，这个猫。它其实呢，在古埃及的信仰当中，它是神明一样的地位。神明的猫守卫什么呢？它神明守卫的是墓葬，就是外面的不好的东西要进入这个恶灵啊，进入这个墓葬的话，由猫咪来守卫在门口的位置，就像猫守在谷仓门口一样，是最早的开始哦。那后来慢慢的，这个巴斯提这个猫转变成守卫的概念，变成是家宅之神，也就是说像土地公一样，就守在你家里面。那之后再演变出它变成是欢乐之神，这更好玩了。因为你看那个猫的动作就知道嘛，当猫的话拿逗猫刀一撸一下，哇，这样跳得很开心这样子的。所以后来呢，哈，猫咪也变成是欢乐之神。你看，同时具有三种神格：守卫墓地、守卫家宅、守卫你的这个欢乐之神。所以后来猫咪神呢，哈，在埃及的这个世界当中广泛的受一般民众喜好跟信仰。所以最早的猫奴不是我了，是古埃及人这样子的。好，不过古埃及人呢，既然那么喜欢猫，当然也希望猫能够得永生，对不对？对。那要得永生，就要制作成木乃伊了。是。但是考古学家在尼罗河有一个神庙里面就发现多达30万只的猫木乃伊。不过呢，有一点我比较不太理解的，就是人死后才做成木乃伊。听说在古埃及动物是活体制作的，其实猫咪木乃伊的诞生其实跟其他动物木乃伊一样，因为它既然是神，神就要祭拜它。那我们现在人祭拜去拜拜的话，准备三牲祭品嘛，贡品，对不对？可是古埃及人在拜拜的时候，他们准备的东西，准备的其实是以相对应这个神的动物。比如说你在拜鳄鱼神，这个尼罗河神就准备鳄鱼，那你准备的哈，这个老鹰神，这个太阳神的化身就用老鹰这样子的。那你要拜这个巴斯提这个神，你就用猫咪木乃伊。但是重点是，这些木乃伊的制作据说都是活体制作的，也就是说，活生生的一只猫，然后就把它做成木乃伊这样子。那人的木乃伊当然死后才做嘛，那它是活着做，而且还更好玩的是呢，它为什么这样做呢？是因为你去庙里去祭祀的时候，去拜拜的时候。你要准备一只猫咪木乃伊去还愿，比如说神啊神啊神啊，这个请你告诉我下一期开几号，就你中了这样子的，就中了以后的话，你就要准备一只猫咪木乃伊去还愿。
那神殿收到这只猫咪木乃伊之后，就会放到那个地下室里面去，然后就是把它储存起来。所以你也来还愿，他也来还愿，经过千百年后，自然就地下室满满都是木乃伊了。好，这是这些木乃伊的来源。猫咪安息吧。据说太爱猫，其实也变成了古埃及人的死穴哈，因为爱猫的关系，居然打仗还打输了，这是怎么回事，马老师？因为各位，我们看到古埃及的历史，除了埃及人有当法老，事实上呢，你发现也有外族人来当过法老，像他曾经跟波斯人打仗，那波斯人知道古埃及人非常爱猫，所以据说呢，当时前行军拿来当挡箭牌是谁？就是一群的这个猫群，甚至呢在盾牌上面画上猫的这个图案，所以当古代埃及的士兵看到这样的图案啊，甚至连仗都不打了，连这个破坏都不敢破坏，所以因此据说因此打败仗了。这个希腊的历史大师叫希罗多德，他里面也写到，古代埃及人其实家里面失火了，可是最重要先救猫，而且当家里面有猫过世的时候，家人通常都会把眉毛剃掉，表示对猫的一个哀悼跟这样子一个凭吊，所以你就可以看得出来埃及人是多么爱猫。好，我们颁给古埃及人一个奖章，叫做第一代的猫奴，对，做真正的猫奴。好，除了动物木乃伊之外，近期其实埃及又出土了，你知道我们好像陆陆续续都会出土一些很珍贵的千年木乃伊，可是这一回为什么会特别呢？因为居然出现了金蛇头。马上回来。好，埃及到现在时不时还是会有新的考古发现，据说最近呢发现了几具拥有黄金蛇头的千年木乃伊吗？请马老师来告诉我们。对，我们只听过黄金右脚、黄金左脚，对不对？既然古代这个埃及人还把蛇头装上黄金，到底目的是什么呢？你看黄金其实在古埃及是非常重要，因为他们其实相信人死之后会复活，可是在复活之前他必须要经过末世的审判，所以呢人都会来到叫做冥王奥西里斯生前。当然呢，奥西里斯他其实也叫做沉默之王，他不喜欢太多的噪音，戴上黄金蛇头，据说呢就会在这个奥西里斯冥王之前保持安静，不会发出噪音讨他的一个欢心。刚刚老师已经讲到奥西里斯，对不对？但是以前我们一讲到冥王，其实大家会不会对这个形象特别有印象呢？其实他叫做阿努比斯。那我们就来请教一下，这个奥西里斯跟阿努比斯到底有什么样的差别呢？邱老师，两个都是跟冥界相关，可是左边这一个是冥王，右边那一个是冥界的守护人。那其实真正的冥界之王是左边这位奥塞里斯，他是埃及的九柱神之一，也是最重要的冥界的这个统治者。所以你看他手上拿了类似像法老一样的权杖，是。那只有他有这个权杖。那为什么脸是绿的？脸是绿的，是因为他是死亡世界另外一个，他有白脸跟绿脸，还有那个是红脸的。那右边那一位呢，叫做 Anubis， 他就比较有趣。那你看他的形象，长得呢，就是一个像是狗狗的脸一样。但是有人讲是狗狗神啊，那不对，他其实不是狗，他是另外一个动物叫狐狼。那狐狼呢，这个动物其实在埃及的沙漠里面有，埃及是没有狗的，它是狐狼。那这个狐狼呢，这个据说埃及人怎么认为他是冥界的守护者呢？是因为当你这个尸体下葬以后，因为这个动物的嗅觉蛮灵敏的，他们发现说在墓地里面经常会听到狐狼的叫声。那也因为这个原因，所以埃及人就能把它想象成在守护在墓地当中。一个人死了以后，人进入地下世界，你要进行冥界审判的时候，是由这一个叫做阿努比斯带你到这个奥塞里斯的面前接受审判，最后通过重重考验之后，你就会站在那个奥塞里斯面前接受那一个所谓的永生的那个奖赏。那我们可不可以简单翻译一下，用韩剧的概念啊，就是阎罗王跟阴间使者的概念，类似像这样的概念。好，非常谢谢邱老师还有马老师详细的解说哈。就如同邱老师今天一直告诉我们，其实所谓的考古是50%的事实，50%的想象，这也就是考古迷人之处。今天非常谢谢你的加入，我是张开文，我们下次同一时间再见喽，拜拜。拜拜。